这山里有一窝金环虎头蜂，那土推成一座小山，绝对今年最大的一窝。盘它。 这老蜂也太多了，先抓老蜂。这一窝绝对有20家往上，老蜂都有上千只，这才叫真正的大货。开始数米，10块、20、40、80、160、几百块。 你看大不大一只？好漂亮一只！轻轻拍打你的家门，你看，出的好快，盘它，整个一笼子，满一笼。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有多大。到窝了。 你们猜有几饼？把旁边加宽一点。这种货真的是可遇不可求啊！ 让你见识一下，什么叫做地下城堡！我的天哪，这么大！毛德刚，不得不说，今年最大的一窝。先来第一饼，下面肯定饱满。哇塞，好重啊，搬不动。 最少20斤起步！我的天哪！哇塞！哇！最少30斤都有！哇！2024年最大一窝！我的天！比我雷还大！ 这才叫真正的大货，最少30斤！我的天哪，怎么长成这么大？又饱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7饼哦！爽呆了！有史以来最大的一窝，抓点老蜂，找蜂王，看看蜂王有多大，这么厉害！ 蜂王不在这里，继续找。蜂王也不在这里，继续找。哎，蜂王呢？还没找到。 我看见蜂王了，在这里，这就是蜂王。这里是荒山野岭，我爬了个把小时才爬上来的，可以留王，没人来的。让我看看留哪一饼给他。
这一柄吧。加油！不用说谢谢，这个也给你。把它盖好就行了。蜂王在这里，进去吧。好了好了，没多少老蜂了。我的天！搞定，收工。